哟，哦、小黑晒太阳啊！我有好东西哦，有没有尝过人生的滋味啊？尝尝。嗯。 小黑，嗯，嗯嗯嗯，哥哥，小黑这是怎么了？嗯嗯嗯，好像也没什么事啊。 好像发烧了，不会的，妖精基本上不会生病的。猫的体温应该比人类要高吧？嗯，是吗？哦、喂，山西呢？呃、哦、不，你不用出现，问你点事儿。嗯，可能是发春了吧？啊、要不要把黄兽借给你啊？喂喂喂！喂喂 最好去宠物医院检查一下。嗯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啊，能去医院吗？呃，这个不行，而且也没用的。我想也是。哦，小黑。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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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好像睡迷糊了。嗯 怎么了？他睡得好香啊。难道是太累了？嗯、啊，怎么办？来一杯。 嗯，蹲蹲蹲、啊，放心吧，没事的。嗯，啊啊啊,啊！别！啊啊啊！啊啊！啊啊哎哎 哦，这样不行啊！先待一会儿吧。啊嗯嗯，小黑，你醒啦？嗯，什么味道？ 喵，嗯，等你恢复了，我会放开的。你先好好休息。啊！啊！住手啊！全都变强了。嗯嗯嗯哦，你没事了。 那我把黑秀放出来。你刚刚 我回来喽！这是怎么了，爷爷？ 小黑，小白，我要离开了。